福建省上杭县是闽西山区的客家古邑，近年来悄然崛起了一个新材料产业集群，吸引了一个12人的台湾技术管理团队集聚于此。台湾团队为何会扎根于福建山区创业发展？日前，记者到上杭工业园区骄阳新材料产业园实地走访。见到刘义峰时，他正在会议室内和团队成员讨论着生产的相关事宜。现年47岁的刘义峰从台湾南台科技大学化学工程系毕业后，一直从事湿电子化学品工作。6年前，受业内人士的推荐和邀请，他带领台湾团队来到福建省上杭县，与福建德尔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合作，成立福建天府电子材料有限公司，发展新材料产业。在这个地方其实是可以受到很多的重视，然后也真的想要发展这种循环经济，其实对我们做新材料这一块来讲其实是很有优势。我还是强调就是无限的可能，对，所以我觉得闽台的交流一定要从福建做起，对，那也从我们自己做起。在福建天府电子材料有限公司，现代化厂房、仓库、办公楼及配套设施齐全。刘义峰告诉记者，公司是一家专注于半导体及电子化学材料研发、生产和销售的高新技术企业。该项目总投资 12.6 亿元人民币，分三期建设，其中2022年7月一期项目已竣工投产，现在进行二期工程建设，预计2025年底全部项目建设完成，产值将达到50亿元人民币。对，你从很多三 C 的产品啊，这些每年的这个销售量，包括未来新能源汽车，都其实是我的客户群。对，当然市场是最吸引我们的。那当然还有一个就是，这是一个很有潜力的市场，因为它还没饱和，它正要开始。对，所以对我们来说，为什么采用18年就决定来这里创业，来这里布局，其实就是看好大陆这一块市场。目前，刘义峰负责整个项目的建设与运营。在他看来，上杭工业园区骄阳新材料产业园有着很好的化工产业优势和营商环境，他和团队也对发展前景很有信心。原来别人的副产品跟他不要的东西是我的原料，那我相对我的副产品跟我的废弃物是他的原料，那这样子产业整个竞争力其实就整个活起来了。对，所以我们觉得在这里发展我们非常有信心。刘义峰表示，大陆市场广阔，希望公司作为一个实习基地，吸引台湾高校学生前来交流实习。他也十分期待有更多的台湾青年到大陆来走走看看。那未来我还想让我以前母校的一些学弟妹可以透过他们每年大学的实习，然后来我们提供他就业机会，让他们也来大陆感受一下大陆的就业环境，让他们知道其实是不一样啊，这里的生机其实是很蓬勃的。对，所以有透过这样的交流，其实大家才会更了解。